세상에멍서리그부정하게커버린돌치거리온사이런 Hello 小伙伴们，欢迎来到本期视频。歌声悠扬引来很多路人围观，很多观众也会主动扔几块钱，很多城市里都会有这样的人存在。他们虽不是专业歌手，但歌唱技巧很能打动人心。他曾说的话有没有兑现？他现在又站在谁的对面？谁又让你站在暴雨中的街角淋个整夜？本亮大叔，山东广饶人，被称为被玉米棒子耽误的歌手。他朴实的农民形象，神情投入的唱法，引起了很多人的关注，一下子就红了，没有任何的征兆。在青花里，中式的旋律里融入了摇滚的气息，分离的落寞和痛苦立刻渲染出来，反而让人更感觉到信念的力量与坚持，隐喻了恋人为爱许下的承诺，如青花般永恒。紧紧握着青花，心不信守着承诺，离别总在失意中度过，记忆又高反复涂抹，无法愈合的伤口，这情话心不雕刻着寂寞，就好像我无助的魂魄。近日，一个农民模样的大叔跳孔雀舞的视频在网络走红，大叔跳舞时淳朴的笑容，灵活的身体得到了众网友的点赞，还意犹未尽的小伙伴记得关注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